现在报告股票行情，大吉玻璃厂升12.5元，佳利牛皮升13元，非洲象牙升8元，成交踊跃，估计下午仍会继续上升。啲股票话好似物价飞涨，转眼之间已经开上，我金花碰着财路，心中兴奋乐洋洋。炒只股票都令我欢畅咯，都算我只叻老筋识相，怪不得有人话我系阔老风尚嘅，想发咧难啊，要醒目咯，呢个社会多花样，一偷准有机会，看风使你就有行。舒服要享受，有钱就奔风向，执输咗听失败，碎了一笔账。一个人行起运有条路嘅，嘿真系笨啊！早知系咁度多啲添，充实下用乜嘢啫？3-2回合就发梗啦嘛，系咪？我目光渐渐逆心，永不知足返孤芳，为了享福不顾现实，一生偏行转运，佢待我虽真体贴万分，每天归家必慰问，但佢心底充满欲望，不当成夫实太可恨，匪呀匪你都敢叫的，大笑都不叫声那么混账，下次不准，快点跟我挂好件衫，拿对拖鞋来我踢下。哇，吃了蒜头呢你笨蛋头皮，奶臭，开冷气，倒杯不烂地来我，等我舒舒服服唞下个脑筋先。你今天撞邪咩？咩撞邪？边度有冷气开呀、啊？边、啊、度有不烂地呀、啊？你估你是财神？好啊，啦，什么讲？财神，财神，现在我成为了财神，不准你诸多责问，不准话肥人肥腾腾，一朝饭难边果唔真啊！我知我知我知，你当我定呢？呢啲咪小意思，咪伤我脑筋啦！财运快，哼啊通，不用再收饭，事关我手头有好多股话票，一日涨，涨涨几回，样样多。用乜嘢发达？好过中马标，等佢升到最高。
头抛出都未迟，保证发大野菜，一定赚到笑。得运一一条龙，零舍心那兴奋，银子就到话手，使不眼眉调啊！哦，嗰阵乜都搞掂笑，唔使成日担忧，心跳跳。